然后它分好几段，三段吧，对，三段。第OK。一段是三个占领，第二段是防守。哦，没有，它分四段哦。第一段是三个占领，第二个是守点，第三个是推车，第四个是歼灭战。对，好玩。哇，OK，现它在其是实，凌晨的4点半，然后我们就来开始你要玩一场吗？玩一因为场我玩吧，一场，我差不多就睡。那打，我看打什么难度打好。最简单的就好。哦，打最简单其实还蛮简单的。我自己打的话是打困难过了，然后，专家很难，专家真的很难，专家伤害超高的。不要玩做英雄啊，先玩一般啊，反正他还没有玩过，就打限定魔兽啊。它有两个模式，一个是用所有的英雄，另外一个是用四个英，就是限定四个英雄，打有故事的四个英雄。OK，Come on。排吧，排一般的好了。排一般四个，四个英雄分别是莱茵哈特、闪光、托比昂，再跟难度选，他说最一般的就好了，第一个吧。打完就给你一个，你打完一次好像给你一个箱子。全队哎王呦，国我觉得秒还移蛮有动，feel 的，其实，真的。这是做的还蛮有 feel 的。虽然舒肯是那进阶版，比舒肯是那有趣多了。我们击你可败以先致看这谢，个。已经过了20年，但是和平还是没有降临。闪光的第一个任务。原本以为我们在伦敦帮致谢建立新的三亚家塔，园，可以改善人类与致谢之间的关系，我猜这个应该是可惜蒙扎塔，却失我败。猜这么大塔，三亚塔应该是旁边的一个。致谢的激进组织零度丧有气，人说啊，突然攻击国王大道，故事带游戏，造然后成数百人死暴雪伤，是游戏，数千人游戏流带离故失事，所。暴雪是故事带游戏的，现在他们在追捕幸存者。蛮好笑的。这可能会再次点燃人类与致谢的战火，暴雪感觉但故事才是是本我们体，能然阻后止他们。游戏是附带莫的里感森觉。指挥官派出救援小组，这是我第一次出任务，也是唯一能拯救家园的方法。你有看到希那个望吗？还来托得比昂及。的造型，除了这个的另外一个我造是型，莫里看起森，来超像船你夫们的。的任务是救援国王大道。他变年轻之后，蛮像船夫的。闪光，你的机会啊，来闪了，光哦，闪光告好诉你，好闪表光是现，我觉得看起来但最难是玩要的那平个，因安为归闪来。光哈。太脆，闪光真的很脆。这然叫后老慈慈悲的悲。话也要啊，可以啊，闪光被套被不来会迟啦，那了，是因为我们让玩的大难度家比较平后安面。回来。我们玩的时候玩困难，闪光被那个大炮打一下就快死了，各超位，痛。祝好运！好，你可以看到非常有故事、带入故事感的东西。零度象限在国王大道设置了3座防空武器，好发痛！现爆炸点就无法进行空投。冲啊！我会把你我们第一每次个玩人都这有个一模台式携的带一使刀无人机，可以位骇置，入防空系统。烤鸭啊，对不对？还有不，莱茵哈特，算了。别自己冲进去反正啊！呢，我觉得他起来挺有意我才不会这样！你看，这是第一段，第一开始段入侵是，系统，完成之前不要离终端机闪太远。光要拿那个启动治疗各位，零度象限正朝你们前进。然后他有三个模式，第一个是这个占领的话是点上只要点上要有至少要有一个人，所以基本上我会觉得大家往里面搜搜一下，虽然这个蛮简单的啦，这个难度不难，这个难度很高，但是血量是没有动，它是改伤害的。你知道那个其他难度的时候，那个怪妈痛死治疗光束了，启动，一丽娜，枪别担心，我会一照轮打顾下你，来快100就不没能了，让就新人第一次任务就发生意外哦。哎，这几个乐医生你有别担仔细心，听到他的故事如果说你明也吗？需要就是帮成忙，功的就结说一声。你在找医生你看吗？到，你可以他有特别语音，你可以直接语音也是挺有意思的。不愧是专写故事的暴雪动画公司啊！伤口在哪里？而且对上的速度其实大部分来自于波克，我就是就是你们的闪光，因为闪光太脆。闪光要把，我觉得闪光的动作是把有些比较特别的大的掉让你恢复战力。掉。那我的。好，说完了，走，完成，阿玛丽上位，下一个防空据点在哪里？这个模式你之在下的造型前面全的部都中是锁死的，你可以看，我会标每示在个人你都的是光学显示蓝器蓝的上那个面。造型。解决一个。然后这个通常大家会把第一个闪光的第一个大招，我看大部分都找在这一条。
正在派出系统，很快就能关闭防空武器。在你们附近侦测到大量致谢讯号。另外一种破敌狼，把炮塔架好。对啊，其他人，我觉得这种大阵要冒光了，我觉得。欸、你很明显看得出来这个闪光不会玩，我来治疗你。炮塔遭受攻击，因为真的会玩的闪光。现在不是不是，我只是不会玩这种游戏的闪光。因为第一点这个才是技能，第二点伤口在哪里，大招大招都会丢给那有一种冰，他大概冰那个位置十分开阔，请小心来自各个方位的攻击。你现在最想看到是哪个步枪？再来会有一个巨盾，真的很烦。让我来治疗。把阿特打掉，没办法打掉，是没办法打死他的。好烦！超好运气，你看这个，这个你要么就让他飞哦，这种就要给闪光打。我来治疗你。然后，但是他是我觉得应该要搞这个倒下，不然的话，每一场打完哦，看结算统计来看，手柄上量大概都在伤口在哪里？所以我觉得最后一个据点近不远，沿着街道走。就在教堂，而且抽比昂不要伤害炮台，我们正在移动，不然的话伤害会出不来，队伍会打炮台。启动入侵程序，侦测到大量的第一段的最后一个，最后一个正朝你们前进。我觉得这个应该要守里面，这应该要守里面，因为里面才有办法守，外面根本没办法守，外面超乱的。那个我上一场的时候，那闪光直接跑外面去，在外面。六人被绑上，超白，超级无奈。然后你就过来吃我的装甲包。闪光其实要吃很多装甲包，闪光闪光闪光，闪光超快。不是操作上问题，电脑系统会有部分。前面会有，你看有一种机器人，它举的那个机器人是比较特别，那种是吧？这个你可以把护盾打爆，但是它这个，而且它爆护盾之后血还特多。谢谢你，你们至少要由一个人执行入侵程序。太巧了，发现步枪之兵。但是为什么我把炮台盖在里面原因？我发现盖在里面好比较不容易爆。啊？别打啦！我需要医疗照顾。有啊，启动治疗光束。装甲包吗？好，刚刚来到哪了？我真的很难想象他最难的魔术要怎么难，因为真的光第三个难度我就觉得很难。这个难度我都过得太超级了。空投艇正朝中塔前进，守塔喽！空投艇即将抵达，大家空投艇来了，对吧？破车，希望防空武器全都关掉。破车，要来的要关掉的话，所有的人要打炮回家。这里这里的话，要所有的人一起过来，不然的话没有办法开始下一段。靠腰，谁他妈的手打我？惯你，干，不纳。你怕了是吗？然后所有的人要守在这台车边。不是跟他吸。前往中庭，护送目标就在那里。气球洒出来了，等等等，和我会合。目标运作正常，开始启动程序，不过还要几分钟完成充能。你真的认为会成功吗？这可是我做的，怎么可能没用啊？他真有自信，对吧？零度象限往你们那里过去，所有的人都是零度版的，特别快。伤口在哪里？哦，好，小心那些切割机兵，他们很弱，不过专攻目标。这个很脆啦，但是这个蛮好打的。等一下会有一个炸弹哦，炸弹机兵，没有伤害，但是他会直接撞过来，把特特撞烂。可以看超大只的，而且你一眼就可以看出来他为什么叫炸弹机。来了吧，差不多来了。哦，大只的，地雷棍，差不多来了。看到了吧？我说过了，让他暖机一下就好了。
他要移动了吗？还没好，我早该料到。各位，准备迎战，又有一波敌人。哎呦！炸弹！哦，你看，来了，你看那个，我叫他击毙。通常来他的都要把他撞走啊，因为那东西他是直接撞车的，但是这个时候他如果选择撞车，影响太大了，不然我们直接击毙。那你看，又来了，右边又来一个。大家控制大招就要轮流的。快死喽！滚啊！滚！靠，没子弹了。我有大了，很好。波比啊，那是什么声音？看起来又有点难度调了之后，它是调血量，有多小？启动治疗那么多，保护好目标就对了。再等一下就好了，相信我，没问题的。啊，小心壁垒进兵，那柄机枪会把我们射成蜂窝。我的致血尾气看，我觉得都比较大，怎么算的？很怪。太累了。运作正常，然后你可以发现它上面的时间大概是每一分钟为间隔，然后打四波，分钟一波。放马过来呀！让你出兵来了，别让他接近。发现前方的模式开了之后，我就一直抓着，一直在打着。那我刚才打了一下专家，这个是专家。可是那个时候专家打的时候是不是他？所以只有这个专家没办法打。看不出来正在玩什么，但是我可以告诉你，大概压力现在的两倍了。现在怪超痛的，那怪我的伤害，他应该是每个模式都是小伤害，然后是伤害怪的伤害。因为我看他的血量大概就是差不多。哇、哦，快！是吧？还有，好厉害！我们射的血量其实挺高的，我之前打专家的时候还没打到这里，就把我的车弹都满级，做得很好。接下来交给雷耶斯指挥官，阿玛丽攻防完毕。OK。我是雷耶斯。根据黑卫部队的情资指出，零度象限派出重兵留守发电厂。除了步枪机兵、歼灭机兵、地雷机兵，留守还有几台欧瓦十四。现在是推车，推车有的时候就是在这车里就会晃晃推车，像路驱动那种一样，它是会晃推车的。我仔细发现，它在车边其实会威胁。不过现在没有人倒，这个人倒了哈，是可以救的。有点类似于你玩过游戏吧，就是像那种感觉可以救人，掩护我，一个人倒下去之后是可以救人，对，倒地没有出现。墙壁上有很多致谢的语言，没错，就是这张地图，我觉得做的其实也是未来看能不能开放给我们作为一般的使用吧。不过我觉得可能不太行，因为它是我不太确定它有没有，但是它是改配件而已嘛，因为它有把地图
启动治疗帮助。发现基地敌人。哦，后面有坦克车哦，坦克车，坦克车在炸下去。前方有不上机兵。我觉得最难的模式，最难的模式，我很是这有这里面最难打的。坦克，只要我看他在最难的难度，应该就被那个炮打到一样就死了。我来了。被那个炮中一样就死了。死啦！起呢！不要挡路，滚！好狗不挡路，走开走开！装甲包来了！我来治疗你。回车哦！感谢。小心背后！是不是尴尬？然后你可以看啊、哦，等一下，等一下这里会爆炸，然后那个还真感谢所有人会弹起来、哦，可以跟上来啊！快爆炸！大门，能量即将到达最高峰。了解。咦，你看我等一下会爆炸、哦，嘣！在发电厂内部我没被弹出去，侦测到大规模能源脉冲。根据研判，他们打算炸掉发电厂。右边有只猎妖，怎么了？优先处理欧瓦十四型，他们就是你们的首要目标。右边的地雷，谁来打一下？上来！不要放过任何敌人。收掉。来收掉。我觉得地雷都要靠来。欧瓦十四型来了。哎呀，我靠！然后这边站下来之后，我觉得这应该抽两直接砍下一个炮了。防护射击，只剩两排。这边没有壁垒吗？哎，这边没有壁垒，这边没有壁垒。小心，敌方壁垒机兵出现了。帮我摆脱敌人。哎，这个难度之下居然没有那么多，没有之前那么多壁垒。这里壁垒。发现消灭基地啊！最后一个目标了，上吧！上面有一帮壁垒基地。咦，过了。大家做得很好，不错。我们阻止了灵动象限，为和平带来希望。好玩，我觉得还不错。OK， 这家伙又来了，钓不到。哎呦，他炸了很多，全世界都看到，让全世界看到他的风采。我想去开一箱零度相限的那个。对啊，他可以开，然后他会送一个啦，然后我记得后面还有。你刚刚说后面还有什么？我开到金的了，我又开到金的了，法拉，耶、yeah, ！你刚刚说后面还有什么？后面没有什么，后面没有什么。哦，是啊。我忘记我刚刚讲什么东西了。而且重点是看到法拉啦，太爽啦！虽然不是这次的，但是也是金的。我刚刚也开到一个哎、欸，你刚来之前，我打完之后我开，然后我拿到夺命这次的利爪组织造型，但我觉得没有特别喜欢。不过反正我也不会用它，所以没那有开就是赚。就是还蛮，你有看 Diva 的那个吗 ？Highlight，、你看 Diva 新的 Highlight 是自拍哦。不知道啊，我稍微给大家直接买，这是新的造型就好。直接买，超爽的，感觉是
原氏啊，原氏的那个，我觉得黑卫部队的那个看起来有点像战地一官齐格勒哦。你有看那个吗？原氏的黑卫部队有龙隼的感觉，无缘那个头看见龙，看起来像龙隼的吗？哦，龙隼有没有？就是这种感觉，那个武器哇，整把黑刀，帅，帅帅帅，不错，而且很有龙隼的感觉，很有半机械人的感觉。嗯，我觉得那个头盔看起来实在是太龙隼了，不行，每次看到就、看到就蛮好笑的。龙隼是那个吗？那个轮子外转，对对对对对对，那个、也蛮像，有，而且莱因哈特的造型我直接用买的，呵呵，耶，莱因哈特的造型全收集，没有办法。所以这是莱因哈特，我看一下莱因哈特，这次好像我看，这次有给造型的角色其实不少，但是要看是什么造型，半张就没有人理他，半张现在还是这个，半张就是一个没有人。真的边缘，连壁垒精兵都有零度象限，真的啊？真的，壁垒精兵有零度象限啊？对不对？零度象限，嘿，他就是主角。安娜好像是给，没有，安娜没给。安娜没给，就是小美，小美应该也没给吧？对，小美也没有给。哇，麦卡利整个很死神的感觉。战地一官齐格勒就是天，就是慈悲的新造型。麦卡利，我看一下。黑卫部队哦，对啊，这是因为这是黑卫部队给那个麦卡利跟原氏都有，我记得我有看到。所以这次的新造型就是死神，死神没有原哦不原氏莱因哈特麦卡利，然后还有什么欧瑞托比昂？你可以看托比昂，看托比昂，铁匠有人说。铁甲工匠很像川普。你、欸、看欧瑞莎零度相信好帅啊！啊，这是欧瑞莎有给，我们刚才在想说，哎、欸，这是欧瑞莎才刚出，应该不会给吧？给了，真的给了。嗯，跟超难过的，很像骑兵和欧瑞莎融合。嗯，没有，就那个色调啊。不过这是扎利亚也没有给，看一下闪光给的是那个吧。闪光有给，首席工程师林浩斯顿，奥斯顿，那个这是闪光啊，闪光这是给，还普通，没有特别，普通哦，闪光，而且你仔细看哦，那个什么，你看不同的那个造型对不对？它旁边其实是有说明的，它是国王大道发生叛乱事件时，闪光正巧第一次以捍卫者身份执行任务，就是它的主。它对于每一个，现在它有一些会给，不是每个都给。它好像有特殊状况的才会给，不是每个都给。你看像它也不限定是说是传说或是什么造型，像莱因哈特，你看它给的是这个吧。威尔海姆中尉跟蜘蛛王还有班德希克，这里面没有什么共同性啊，就只是有几个比较有特色，他就会给这样。像班德希克跟蜘蛛王是搭配那个吗？埃及王，他这个是搭配活动，他好像都会给说明。禅定瞬间好饿哦！你说谁？参加他的那个胜利镜头，哪一个是新的？麦卡利没有，玛利亚没有，哎、欸，托比昂有哎、欸，好像就是托比昂、欸，托比昂，这到底是什么？托比昂这个到底是怎样？托比昂这到底是怎样？你要不要看一下托比昂的？给我一个感觉，到底作何感想？我其实很难说哎、欸。就是跟他应该已经放弃做人了，整天只想着做机器，真的是。哎、欸，我这边救了。OK， 那我们今天零度叛乱应该就差不多这样吧。对啊，我要睡觉了，我明天要上课，我明天早八。就在齐格勒医生的
美貌之下结束这个影片啦。OK， 那各位交了，交了，感谢 Giddy Giddy Love 还有午夜之风，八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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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